向大家介绍一下向天国的背景。大家知道，向天国是产于南太平洋所罗门群岛的一种野生的果实，当地人民使用它已经有千年的历史，但是真正研究它的却是由一个美国的著名的生化学家，他的名字叫莱里·布鲁斯博士。他早期就发现向天果具有效益的特性，所以从那个时候他就开始研究。在90年代起，莱里·布鲁斯博士领导了一支生化科技专家队伍，花了5年的岁月，耗费数百万美元资金，开发出了这个产品。那么这个产品现在已经由 XKL 国际独有，并已获得专利。同时 XKL 国际也是全球首家公司将采收加工向天果的程序开发成完整流畅的生产过程，而没有一家公司可以比拟。向天果主要是盛产于这个热带的一种野生的果实，除了所罗门群岛以外，其他地方也有少量的发现，但是其他地方所生产的这个向天果，它的里面的有效成分不如这个所罗门群岛当地所产的。所罗门群岛所生产的向天果，它的有效成分较其他地区要高出30%，所以呢，由于这样 XKL 国际也就成为了向所罗门群岛采收向天果的唯一的一间公司，所以它是很独特的一个产品。那么最后呢，我再向大家介绍一下这个产品的复用方法。首先我们要了解向天果，它是一种机能性的食品。所谓机能性的食品，就是讲它除了具有一些营养的价值以外，同时对我们的机体健康，对我们的免疫功能的提升，还能起到一些帮助的作用，甚至对某些疾病也有帮助和改善的作用，这才成为机能性食品。所以既然它是一个机能性的食品，所以无论是健康的人，或者是有各种病痛健康方面问题的人，全部都可以服用。我们建议的服用量是，如果你是一个非常健康的，仅仅是为了服用这个产品来保持自己的健康，那么每天呢只要服一次，每次370毫克，也就是一粒这个 capsule， 饭后半小时用开水送服。如果你为了有效的预防各种疾病对你的伤害，你不妨每天再加多一粒，也就是每天2次，每次一粒，饭后开水送服。如果你有各种健康方面的问题，像我们上面所讲的各种成人病啊、糖尿病啊、哮喘病、植物神经功能衰退、不孕不育等等各种问题，你不妨把服用量再增加，1天3次，每次一粒，餐后半小时开水送服。这是我们的建议服用量。因为向天果是一种天然的食品，它其中所含的有效成分对人体都不会造成任何的伤害，所以再加大剂量都不会有毒性作用和副作用。这个产品里面没有任何的化学物，纯粹100%天然的。好，那么今天呢，我就通过这个时间把这个向天果这个产品给大家做了一个介绍，希望大家能够了解它。好，谢谢大家。